哎，真腰粗屁股大，我可不得意这样事的头哥。你懂个屁！你小子咋的呀？屁股大的能生养？哎呦，我能生小子？哎呀，出来了，出来了！那女的咋跑了？那母的？俺家牛下崽子了，小牛下崽子了。哎呀，这小玩意儿，你妈妈呢？你刚下的。哎呦，这小牛太可爱了，他妈不管他了，得去找找他妈给他那喂奶去。这就是东北的小牛犊子啊。嗯哎呀，刚生他就会叫，找妈妈去。哎呀，小牛找妈妈。这妈在这儿呢。哎呀，你不管孩子，下完他就跑啊。行，放这儿一停，他一会儿就回来了。真开心，这干啥三儿？今天我请客吃牛肉，滚蛋！牛犊子儿，犊子儿，犊子儿，犊子儿。现在懵的状态，刚下来，长得跟他爸一样，小脸白的哈。他妈是奶牛的串儿，那生的跟他爸一样，挺好看，这小脸型。来了吧？来了。哎呀哎呀，要站起来了！哎，认出是他儿子来了，帮他舔。别看了三儿，找林子去。来了，哎呀，他还仙上了。林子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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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干啥？吓我一跳。我知道那斧子不在了，你也挺难受的。别想了啊！我难受啥呀，斧子？我乐呵了一天。我瞅着他不咋难受。我家牛那下崽子了。哎呦，那好事啊，下几个？下一个呗，下几个？那玩意能下几个？公牛母牛，带把的，整点串，整点那硬串，要多硬？能多硬整多硬。今天就是高兴。你等我烧好了，李德哥，快来呀！这是啥呀？这是？哎呦，我海鲜呐！你放心，这菜啊老硬了，嘎嘎硬。哎，我喜欢硬的。你给我上油。哎呦，这多料啊！这是炒鞋垫都香啊，哥！我顶料来一块。哎呀，这不要辣炒海鲜呢，哥？那可有滋味了，再来点辣椒。啥呀，林大哥？你让人忽悠了吧？海鲜呢？谁呀，这还？酱油，酱油。再来点水啊！炖了半个小时，林大哥。咋的，这玩意儿还烂乎呗？那你不炖不好吃，没有滋味啊！哎呀我的妈呀！哎呀，头哥，你快看看吧，林哥又犯病了，石头都炖上了，还烂乎呢还！你快看看吧，我的妈呀！看看，你这整的啥呀，林哥？你不要硬菜吗？这菜还不一样，嘎嘎硬。这能吃吗？怕你啊！我师傅特意教我的，这道菜叫缩丢。缩了完就丢啊？啊，对对对，就这个意思。这点菜整的，你尝尝，你看，吃不尝？哎呦！冤枉碗砸坏了，这点钱花的一点肉没吃着，有点郁啊！孩子，小味儿嘎嘎的，你尝尝，吃你俩尝尝啊！你尝吧，我尝尝。哎呀，我牙呀！你火你，这说了不是咬的。我师傅刚走，你们就拿石头开始糊弄上我了，我这掉后娘羊腿里了。你给我闭嘴！味儿还行。这你说了你别嚼，不嚼啊，那玩意硬，你尝尝，我再来一个，老硬了这菜，我告诉你啊，今天这个菜硬不硬吧？等会儿硬啊，真硬，那不管饱啊，管我还硬啊！哎呀，这今天多喝点酒就饱了，来找酒保啊，来，那来，这小玩意儿一缩了，缩丢，缩了缩了就丢了，对。这就是这道菜的名的由来，说了完就丢了。这个菜哈，等着弄点炸一炸，放鸡蛋一弄，摊个小饼行。来，我整口来。这啥菜儿？你这还下酒了？味儿正，那小味儿嘎嘎地。你整点肉多好，这玩意儿不白瞎了？头哥说不要硬菜吗？我就没寻思还有什么菜能比这个菜硬。你整点铁钉子、螺丝帽子更硬。哎呀，还浪费了，还有铁呢，这真是我吃的最硬的菜、啊。你这说味好不好？味儿。哎，看这菜我就想起我师傅了，也不知道他在的时候吃没吃过这么硬的菜呀、啊。这真是我吃过最硬的菜，人走菜还在吗？啊，一菜传三代。这菜也太硬了。